轻说一段温柔的唇语，光阴辗转忙里编织着动人的秘密，梦中的涟漪穿梭在心里，被我颠沛流离风浪起，飘摇无依，蜿蜒几里留下斑驳的痕迹，终于一跃为期让我再惊喜遇见你。我望宿命即是等待一段缘起眼中天地，是我背负的荆棘，最想却是和你再相聚。开发布会，咱们快去。故事中的甘草美白成分我们一直在研究，其根里蕴含着被称为美白精华的光甘草定，配合上精准淡斑的试黑科技，所以我们推出了这款谷雨美白精华。就算小医女穿越过来有了这个，也不用担心脸上的斑了。那还要是脸上容易过敏呢？没关系，谷雨美白精华里的光甘草定就是植萃成分，我们做了大量测试，报告表明就算敏感肌也没有任何的不适和刺痛感，你试试看。